欣曾经要求柜台长放弃发放补助金，不过法新上个月明确表示，泰国政府需要发放电子钱包来振兴低迷的经济。此外，这也是柜台党在去年选举中的重要竞选承诺。法新也认为，泰国需要改革农业部门以提高竞争力，并且推高旅游业的收入和能力，这是经济成长的关键驱动力。俄罗斯总统普京星期一到访蒙古，这也是普京自去年三月国际刑事法院对他发出逮捕令以来首次到访国际刑事法院成员国。乌克兰外交部称，蒙古未能逮捕普京是对国际刑事法院合法性的重大打击，并表示基辅将敦促惩罚蒙古。虽然面对乌克兰的抨击，但是丝毫不影响蒙古对普京举行欢迎仪式。蒙古总统呼吁勒苏赫在首都乌兰巴托市苏赫巴托广场热烈欢迎普京的到来。普京这次访问蒙古，除了维护俄蒙关系之外，预计也会就中俄蒙天然气管道仪式与蒙古磋商。西伯利亚力量二号天然气管道项目讨论多年，却迟迟没有正式开工。俄乌战争之后，欧美各国大幅减少了对俄国石油和天然气的进口。俄罗斯希望借由西伯利亚力量二号管线将天然气卖给中国，以弥补俄乌战争以来欧洲天然气销量的损失。表明无意退役，要继续奋战。